你说你给我们送外卖就送外卖，拔枪干嘛？偷袭算什么本事？有种把脚挪开，我要跟你单挑。抱歉，你已经死了。被空包弹打中的滋味也不好受吧？演习还没结束之前，我就是悍匪，神仙来了也不给面子，老实点。听着叶松的话，格斗教练咬了咬牙关，虽然心中颇为不爽，但也没有多说什么。毕竟此人是没有资格说话的，只能乖乖地躺在地上，俨然和一具尸体一样。叶松伸手抓住他的胳膊，直接将他拖进了银行大厅之中。此时的格斗教练只感觉自己的脸火辣辣的，尴尬到了极致。而大厅中的人质从听到了一声枪响声，随后看到了劫匪拖着巡捕的尸体从银行大厅之中走过，最后将那尸体扔在了银行的角落。虽然没有看到鲜血，不过从那巡捕在地上被拖行的模样来看，应该是凉了。也就是说，这劫匪杀人了，而且杀的还是一个巡捕。一时间，那些人质看向叶松的目光之中，恐惧的神色又浓郁了几分。刚才那人是在干嘛？我正盯着直播画面，忽然就看到一个身影从门缝里钻了进来，然后就被那个红毛一脚踩在地上，吓了我一大跳。这是巡捕的突袭手段吧？不得不说，从门缝里钻进来那一套动作行云流水，简直是帅的雅痞。帅是帅了，但被红毛大大一脚踩在地上，我都替他尴尬。只能说红毛太牛批了，反应速度实在太快了。Nice。怎么回事？难道失手了？报告队长，格斗教练失去联系，根据此前的枪声判断，很可能已经牺牲。听到这名警员的汇报，队长呆若木鸡一样愣在原地，双眼大大睁着，眼中满是不可置信之色。虽然这只是一场演习，但是按照此前演习的规则来看，他们不仅没能够救出人质，还牺牲了一名警员。这件事无疑让所有人引以为傲的公众安保系统遭受了沉重的打击。而此时警局里的局长，他正通过直播视频观看着现场情况，在看见队长那一脸焦急的模样，嘴角却勾起了一抹意味深长的笑意。演习就应该当成实战，居安思危，才能对得起身上的这一身制服啊！现在应该醒悟了吧？不知道这叶松能够坚持多少时间。我要关于更多有关银行内部构造的信息。所有人包围银行的所有出口，举起手就位后报告自己位置。收到。在没有十足的把握前，切勿激怒劫匪，一切行动听指挥。队长拿起对讲机，铿锵大喝，一条条命令下达后，原本如同一盘散沙的巡捕们齐齐出动，将整个银行围了个水泄不通。这个时候，警与匪的较量才真正拉开序幕。正如大家所见到的一样，现在银行的大门和安全通道已经关闭，我们只能够另外寻找突破口。队长，银行为了安全起见，除了大门和安全通道，应该没有其他的入口。那我们要从哪里着手？银行的通风管道，我有个建议，持续在通风管道处吸入七福丸。七福丸？什么是七福丸啊？七福丸就是医院在手术前用的东西。不得不说，队长你这手高啊！通过通风管下药，要不了多久，里面的劫匪和人质都昏睡过去，咱们就能动手了。听到这话，队长脸上明显有些挂不住，毕竟下药这种事，属实有点为人所不齿。大厅的角落之中，格斗教练的尸体依旧安安静静地躺在那里。此时的格斗教练那叫一个有苦说不出。拔了，我的手被压得发麻了，这怎么办？我稍微动一下，应该不会被发现吧？再不动，我的这一条手臂可能就得废了。这终于恢复血液流通了。诈尸了！碰瓷老太颤颤巍巍地开口，虽然只有简简单单的4个字，但断断续续的好几次才说出口。很明显，这老太太被吓得不轻，毕竟那可是诈尸。我刚刚看到那尸体动了一下，而且还笑了。碰瓷老太依旧是颤颤巍巍地开口，说话的时候那模样明显是快要哭出来了，甚至连当初被叶松劫持的时候，老太都没有表现出这副模样，而此时完全是快要被吓哭了。直播间中，哈哈，笑死我了！银行里面的人质都不知道这是演习，还以为之前的巡捕是真死了，现在这一句诈尸实在是太搞笑了。话说这老太太看模样都快要被吓哭了，实在是太可怜了。可怜，楼上的是圣母吧？你知不知道这老太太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，成为了人质？就是要不是她在主播抢银行之前碰死主播，能迈入这演习之中吗？所以说凡事不要看表象，可怜之人或许必有可恨之处。我现在就比较好奇主播要怎么把这事圆回来。你们说那碰瓷的老太太经过这一次的事情，出去之后还敢不敢再碰瓷？借他3个胆子应该都不敢了吧？毕竟这一次碰瓷，不仅是遇上了银行悍匪，还遇上了死人诈尸，实在是太奇幻了。现在怎么办？扮演悍匪的那小子那么入戏，肯定是不会放过我的。现在应该死透了。队长，计划顺利，
吸入用气浮丸已经投入通风管道，不过因为银行通风管道系统复杂，覆盖的面积太大，从一个管道之中投放这种挥发于空气之中的药物，剂量很难掌控。为了保证银行里面人员的安全，我们只能往少了控制剂量，因此究竟能不能达到预期的效果，很难说。可以理解，现在只能等了。如果效果比较理想的话，应该能让劫匪肌肉松弛，失去抵抗能力，却又不致昏迷，到时候就能够结束这一场演习了。老张，感觉没感觉到有种头昏无力的感觉？有，我还以为我没休息好呢。巡捕往通风管道里面放毒了，老郑想办法把银行的通风管道堵上，快！你给我出来！报告，强攻小队已经准备完毕，随时可以行动。报告队长，一名劫匪带着人质走出了银行门口。对，队长，这是什么情况？劫匪知道我们准备强攻，出来交涉了。让强攻小队的所有队员都隐藏起来，千万不要让劫匪看到。我是李云伟，巡捕队伍的总指挥，我身上没有武器，你冷静点，不要伤害人质。或许我们可以谈谈，说说你想和我谈什么吧，只要你不伤害人质，你的要求我们都会尽量满足。呵呵，有所求，不好意思啊，还真没有，我出来也是被逼无奈呢。要不是你们从通风管道下药，准备强攻银行，我其实也并不想出来。叶松的声音悠悠响起，这一次语气不再平静，而且夹杂着浓浓嘲讽的味道。队长面色一变，他看到劫匪打开银行大门走了出来，只是以为吸入式七伏丸没有起到作用，根本没想是不是劫匪识破了他们下药的举动。队长眉心深锁，他看着叶松的方向，面色极为凝重。看来这一场演习还真不是那么轻易就能够结束的。你是怎么知道下药的事情的？我怎么知道的并不重要，我出来只是想要告诉我并不是一个脾气很好的人。你们想要强攻银行也不是不可以，不过银行大门被破开的那一刻，你们就准备好给所有的人质收尸吧。你冷静点，只要你不伤害人质，我们绝对不会强攻。队长再度开口安抚叶松的同时，再度回头看了眼狙击手所在的位置。队长，别看了，如果我出了问题，里面的一个也活不了。我只是想要告诉你，我是一个悍匪，一个有着严密计划的悍匪。对了，最重要的是我手里有着10几个人质，惹怒我的后果很严重。叶松不急不缓地开口，说完这些之后，他才冷笑一声，继续开口。而你下药以及准备强攻的举动，已经成功地惹怒了我。听着叶松这话，队长的心里咯噔一声，他忽然有了一种不好的预感。我看见我太奶奶了，